从饼干开始吧，很容易，我会做的。我什么也不承诺，但我会努力的。怎么处理它们呢？这个圆圈是干什么的？带擀面杖我会使用。亲爱的，你做的面团真是太差劲了。看，应该这样，动作要平稳一些，然后切出圆圈，把它们铺在烤盘上，把即将要做好的饼干送进烤箱里。我什么也没有做好。有了，饼干是圆形的，所以可以从面团上切出圆圈，不用那么麻烦。最重要的成分是彩虹糖，这样的饼干连我自己都想吃。你做的还不错，亲爱的。那我的饼干呢？毫不夸张地说，这是一如既往的完美。我不会发表评论，这是我的饼干，它是一件艺术品。我是大师级别的，看看我做出来的小房子有多棒啊！对了，谢谢你的想法，我会用彩虹糖装饰屋顶。最后一步是糖粉。我的小房子好像被雪覆盖了，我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。亲爱的，这不是给你的。哎呦哎呦，好像有一个小火苗，我要赶快把饼干拿出来，或许它还能得救。哦不，这好像已经无法改善了。这是饼干吗？我不敢相信，这真的能吃吗？那么这里有什么呢？哇，小房子，太漂亮了，而且非常好吃，太棒了！我认为这个小房子赢了，这是肯定的，我毕竟是专业的。现在我要吃汉堡，而且要快点。OK， 我能做到的。虽然也许不是，这是肉末吗？哎，好恶心！我知道了，可以用美味又有食欲的巧克力酱代替这种馅料。我做的一定会很棒，干得漂亮！其他人怎么样了呢？好香的面包啊！但是需要炸一炸它们，金黄色的外皮会非常有用的。你知道什么是金黄色的外皮吗，奶奶？1、2，汉堡几乎就做好了，令人印象深刻。但汉堡中最重要的是多汁的肉饼。我借点肉末，谢谢。现在我要炸肉排，把它放在锅上，你稍等片刻。妈妈呀，亲爱的，你想干什么？冷静点，奶奶，一切都在掌控之中。我只是想烤棉花糖，并把它添加在汉堡的夹层中。现在轮到软糖了，把面包放在上面，然后用力按压。这就是整个食谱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为什么会有这种竞争？无论如何，我做的汉堡都是最美味的。看看这些肉饼，你们就知道了。我会再添加培根，这么多肉可不常见。加点酱汁，现在只剩下分层布置蔬菜和奶酪了。我同意，只有1层很无聊。但是如果做很多层呢？这才是我想要的。看，我的汉堡多有食欲呀！我是最有希望获得第1名的。不行，我不会输的。仔细地布置食材，现在添加酱汁，不能小气，小心地倒上去，然后把面包放在上面，好可爱呀！再来一点，我能做出金色的外壳。哦，亲爱的，我有点不太好。行了吧，奶奶，你看看我做的多好啊！当当当！哇，这个好大呀！3层的汉堡，我想快点尝尝它。这个好香啊，出乎意料。现在让我尝尝你吧，朋友。哎呦，好吧，都散开了。好吧，毕竟还有一个汉堡，看起来很有食欲。我来尝尝。
哦，软糖，还有巧克力酱，太棒了！但还是厨师的汉堡赢了，祝贺你！我就知道，这本来就不公平。这次我想吃鸡块，能做到吗？这很容易。奶奶，醒醒！看，詹妮弗想要鸡块。OK。当然，首先需要往锅里倒一点油。哦，奶奶，给我分一点油吧，谢谢。奇怪，为什么倒不出来？可能需要晃一晃。来吧，出来！哎呦，显然我出了点问题。谁会这样做呀？算了吧，最主要的是让它好吃。为了让它美味，我要一直用爱来做。鸡肉需要裹上面包糠，为此需要打鸡蛋，将鸡肉块浸入其中，然后用面包糠把它们裹住。太好了，现在可以接了。太有食欲了，这香味简直太美妙了。厨师，你不想尝尝吗？为什么？我有很多事情要做。我的鸡块会是最顶级的。看，它像一块金子。当然，展示也是一门艺术，它应该是壮观的。我知道了，当我不想因为被做饭麻烦时，可以用现成的。用奶酪包住鸡块，然后用薯片做出最美味的面包糠。为此，我要好好的打这个袋子。亲爱的，小心点儿，别那么用力。哎呦，好像奏效了。我来看看。太好了，现在把它们裹上薯片，并放进锅里。我已经感受到这不可思议的味道了。我都不想把它给詹妮弗小朋友了。我差点忘了，鸡块怎么能没有番茄酱呢？现在就完美了。我的天哪，这个看起来太酷了！它们是金色的鸡块吗？但这味道就是最普通的。好吧，让我看看下一个。是的，我更喜欢这些鸡块，但还是有一些红色的，太棒了！哇，这里面还有奶酪，这绝对是赢家！太好了，我赢了！你们看见了吗？胜利了！你们会做披萨吗？我想吃，没问题。我也想吃。哦，披萨，这个我能做到的。做它需要用番茄酱，在面团上滴一点，再用勺子轻轻地涂抹。接下来是奶酪，还有香肠。我不想打扰你，但看，我是厨师。飞起来的面团，哎呦，没飞起来。亲爱的，不要难过，在这里拿一块新的吧。谢谢奶奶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我不用无聊的番茄酱，我要用棉花糖酱，舀出一整勺，就是这样。现在放上我最喜欢的彩虹糖，它们都很美味，而且是五彩缤纷的。看，快完成了。是啊，这就是业余的人做的披萨。算了吧，我的披萨酱是最酷的。我不做无聊的白色面团，我要把它染上黑色的。你看看他在做什么？这有什么大不了的？现在我要把披萨的底擀出来，底料应该用特制的番茄酱，这样披萨就会像最好的意大利餐厅里的一样美味。擦出一些奶酪放在上面，很好。现在是时候放虾了。为了让它不孤单，再加上它的朋友一倍。请注意，高级料理做好了。好吧，都准备好了，只剩下烘烤了。还要多久啊？我要睡一小会儿。哦，结束了吗？终于结束了，我们的披萨准备好了，非常美味，好有食欲啊！也相当不错。让我看看，让我看看，它看起来很有趣。哎，这又是什么？
真的是海鲜吗？我都不想品尝它，但这个更有趣，看起来像彩虹糖。当然很有趣，但外表比味道更好。但这个披萨看起来很正常，而且闻起来也很香。哦天哪，好出乎意料的味道！这个披萨是获胜者，恭喜你奶奶！太好了，谢谢，这是当之无愧的胜利。我的明明更好，我不想评价。麦丽的面条分量非常小，昆汀的是中等分量的巧克力面条，很适合他。而索菲的分量是所有人中最多的，太夸张了。当然，我们要从麦丽开始，她早就不高兴了，快点尝一尝吧。好吧，让我来尝尝味道。我从没吃过巧克力面条。哇，太好吃了！我不想把它吃完。哎呦，这是什么？碗？我不吃它。嘿，好痛！麦丽，别再这样了。现在轮到我了，我来尝一口面条，好吃。现在我想多吃点儿。是啊，太棒了，太好吃了！哇，我手上全是巧克力了，要把它都舔干净。好好吃！哦，我想到了一个主意，我来把巧克力面条融化掉。我用吹风机来加热，完美！现在它变成液体了，你们自己看看，香气扑鼻。我们倒进酒杯里吧。来，太棒了！现在加上打发的奶油，非常好。再插上吸管。哇，看起来真诱人！我要尝一口。哇，天哪，太美味了！巧克力味好浓郁。现在轮到索菲了，快尝尝。你们说的对，朋友们，我现在就来尝尝，这看起来真的很诱人。分量这么多，让人停不下来。太好吃了，好吃到停不下来。太棒了，我的面条分量这么大。哦，我快要吃撑了。非常好，我要打喷嚏了。哦，这是什么？哈哈哈！索菲，你鼻子上挂着什么？是面条。别笑了，我马上处理好。好了，我可以继续吃我的面条了。太好吃了，绝了！你们要不要我分一点给你们？来吧，看这面条多好吃，快来吃吧，你们会喜欢的。来吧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你们可以开动了，反正我也吃不完。太好了，谢谢。没错，索菲，你最棒了。这是我见过的最小的玉米，我的是普通的中好玉米。姑娘们，我第一次见这么大的，这是世界上最大的玉米棒棒。天哪，麦丽，你先来。好，我尝尝。我该怎么做呢？我有办法了，我一口吃掉。看我的笑容多灿烂！朋友们怎么样？天哪，麦丽，你还是老样子，别这样嘛，开个玩笑而已。搞定，这个不能吃。现在轮到索菲啦。对，轮到我了。我该怎么做呢？我直接吃掉它吧，我最爱玉米棒了。索菲，你能吃干净点吗？我浑身都是玉米粒。算了，我习惯了。我天哪，太美味了！哎呀，抱歉，昆汀。没关系，你吃完了吗？那轮到我了。我这有个巨型玉米，我掰一粒下来。哇，来吧，好吃！我爱玉米，再来一颗，真好，太好了！哇，昆汀，你真要吃完整个玉米？它太大了。
最后一点，吃完了。哦，你怎么能吃下那么多？你还活着吗？哇，索菲的巧克力喷泉好小，昆汀的是中等的巧克力喷泉，而麦莉最幸运，她有超大的巧克力喷泉和超大的棉花糖。我们从索菲开始吧。好，我很快搞定。我的棉花糖太小了，只要蘸点巧克力就好了。现在我来尝尝，太美味了，好吃到爆。但是我还想要。对了，我可以直接喝这个喷泉，太好喝了！哇，我超爱巧克力。哎呦，它怎么没了？好可惜。索菲，你嘴上都是巧克力。哎呀，谢谢。现在轮到你了。我等这一刻好久了，把棉花糖蘸进巧克力里，看起来好诱人。我来尝尝。真美味！现在我来蘸所有的棉花糖。哦不，棉花糖和竹签一起掉进去了！哇，我的巧克力喷泉好像要坏了，怎么办啊？姑娘们，你们都躲哪儿去了？我该怎么办？它要爆了！不，所有的巧克力都洒出来了。你们在笑什么？嘿，麦莉，现在轮到你了，来吧。好吧。我来试试看，把我的超大棉花糖蘸进巧克力里。哇，需要好多好多巧克力！天哪，我来尝一口，太好吃了，我太喜欢了，真的太好吃了，朋友们，你们是不是也想吃？不，我不分享，我要自己吃光。麦莉好小气。索菲，我有个主意，你想一起玩吗？我们来喝她的巧克力。我要用大的吸管。真的有效，太棒了！看，哇，成功了！哇，我也想尝尝，快把它倒进我的巧克力喷泉里吧！太棒了！成功了！我们真是天才！太好吃了！哦，为什么我的巧克力没有了？嗨，你们干了什么？你们偷了我的巧克力！这不公平！小偷！我的是小包多利多滋，我的是中包，而我的是超大包多利多滋。太糟糕了，它超级辣，我讨厌辣的。我们来看看里面有什么吧。哇，这是超大的玉米片，我的是小小的小片。那我尝尝吧。还好。我的是中等大小的，我好害怕。我咬一小口，我吃了，好像还行。现在轮到我了啊！我好怕啊！我的最大，这不公平！我必须吃光它，证明我很强，我能行。来，好了，你们感觉怎么样？还好啊！太辣了，好辣！救命！我嘴里着火了，我感觉火灾开始了。姑娘们怎么办？我更严重，火都冒出来了。伙计们，这太猛了！你们还好吗？哦，你怎么坐到我腿上了？